我是瓜皮儿，无限地球危机前情提要。反物质席卷宇宙，诺武集结众英雄与地球38奋力抵抗。奥利弗为了给百姓争取逃跑的时间，哪怕是用尽最后一支箭也毫不畏惧。奥利弗英勇无畏的精神拯救了10亿人，地球38灰飞烟灭，地球1成为了最后的防线。所有人都在缅怀奥利弗，只有拜瑞没有勇气接受现实。比起奥利弗的牺牲，多元宇宙已经有数不清的人口被瞬间蒸发。想要扛过这次危机，他们需要打造一些装备。预言者来到了地球74，从孤寡老人米克手里借来了乘波号，几瓶啤酒就把米克收买了。诺武这才告诉了所有人接下来的计划。拜瑞把奥利弗的死怪在他身上，诺武没有解释，话刚开口，乔纳森哭个没完没了，超人一家轮流抱了一遍都没用。到了5大3粗的米克手里后，孩子立马乐了。言归正传，很久以前，反监视者被7位英雄打败，拯救过一次危机，人们称他们楷模。这个事奥利弗死了后才告诉他们，拜瑞恨不得骂娘了。事实上，诺武才刚刚从命运之书上了解了此事，他穿越回到过去，把未被摧毁的命运之书带了回来。眼前唯一的机会就是找到7位英雄，但诺武仅有4条线索。卡拉是希望楷模，萨拉是命运楷模，而真理楷模是另外一位克星人。克拉克打算亲自去见见他。第4位是勇气楷模，唯一知道的讯息，他是未来的蝙蝠侠，而他在地球99。蝙蝠家族的内事儿，凯特当然要亲自解决。诺武复活了罗瑟，可这都是危机之前的事儿了。现在危机让诺武弱化，已经没有实力恢复奥利弗了。更何况罗瑟和克星人有着深仇大恨，卡拉不相信罗瑟能洗白，也对诺武彻底失去信任。卡拉讨厌的人，凯特也讨厌。凯特打算带着卡拉一起去一趟地球99，见见黑骑士蝙蝠侠。韦恩庄园早已残破不堪，卡拉推开门后见到了传说中的蝙蝠侠布鲁斯。在这个平行宇宙，凯特本应该死了5年，各大反派也早就相继去世。如今蝙蝠侠已经不再是黑暗骑士，而是哥谭市的暴君统治者，杀人已经是蝙蝠侠的家常便饭。有了第一次就有了无数次，如今布鲁斯已经没有了原则。凯特希望他能重新当一次英雄，拯救这场危机。隔壁屋卡拉和罗克尬聊，卡拉透视了建筑，检查了四周的情况，目光停留在了战利品上，这些都是蝙蝠侠屠戮后掉的装备，其中一副眼镜就是来自超人。布鲁斯杀了超人，自己也因此变成了残废。凯特被带到了蝙蝠洞，看着昔日的蝙蝠战衣，布鲁斯却表示世界还是王位比较好，希望就是生存的累赘。卡拉气愤地赶到蝙蝠洞，这个布鲁斯不可能是勇气的楷模，诺武根本不值得信任。布鲁斯丝毫不觉得惭愧，他认为自己杀死了超人是为民除害。天外来者没有资格成为人类的上帝，父母的死教会布鲁斯一个道理，只有你逼迫这个世界，他们才会变得有意义。说完，一拳砸在卡拉脸上，外置骨骼内充满克蚀，卡拉失去了所有战斗力。凯特本想放弃他，带着卡拉回去，布鲁斯却还在赶尽杀绝。凯特的正当防卫却让布鲁斯摔到了电箱上，一代蝙蝠侠被活活电死，死前还在为凯特洗脑。与此同时，预言者脑中一直有一个声音告诉他找到命运之书，当他找到卢瑟时已经得手，又将会是一场浩劫发生，而这一切诺武全都默许了。只能说是每个人都有他自己的作用。克拉克这边来到了地球75的大都会，还没找到克星人就听说了卢瑟的事儿。卢瑟是打算杀死多元宇宙的所有超人，万一让他把真理楷模打死了，什么都白给了。可他们还是晚了一步，这个星球的超人已经牺牲，卢瑟简直是毒瘤啊！克拉克又来到了地球167的肯特庄园，克拉克正忙着劈柴，甚至还有点费力。两个克拉克会面后一度陷入了尴尬。路易斯和艾瑞斯赶紧告诉他，卢瑟要来杀你。还没说完，人就被卢瑟传送离开。卢瑟一脸得意的准备再杀一个超人，然而克拉克根本没把他当回事，甚至差点笑出了声。卢瑟一边威胁，一边掏出了克什，克拉克跟拿着玩具一样握在了手里盘了起来，感觉有点麻麻赖赖，直接扔进了小树林。克拉克早就放弃了自己的超能力，放弃了当神的机会。然而他坚持锻炼身体，削卢瑟一顿那是贼轻松啊，气得卢瑟当场离开。克拉克之所以放弃自己的超能力，是因为成立了家庭，有了自己的孩子们。克拉克又来到了地球96，不用多说，眼前这个男人才是超人本人。BGM 都散发出一种归来的气味。曾经来自哥谭市的某个人在整栋楼释放了毒气，克拉克的妻子和朋友全部殒命。尽管如此，他还是坚强地活了下去，试图拯救这个世界。看来他就是真理楷模。听说了危机的事后，克拉克当场换装，是时候让超人归来了。看着克拉克换装，克拉克也忍不住学克拉克换装。然而毒瘤卢瑟还是来了，他第一件事就是让他们超人之间相互残杀。卢瑟扩大了天国超心底的仇恨，让他把妻子朋友的死全部发泄向了克拉克。
两个超人在城市中打得难解难分，几个回合下来谁也没有占到优势。卢瑟控制天国超杀向了路易斯，克拉克及时拦住了他。路易斯是一镐把敲晕了卢瑟，和艾瑞斯一宿命运之书唤醒了天国超。天国超无奈讽刺了自己，好久没有自己打自己了，接下来是时候去拯救危机了。白瑞这边也想起了奥利弗曾经告诉他，有一种泉水让萨拉和西亚起死回生。白瑞要带着奥利弗去试一试。地球1的泉水已经被摧毁了，他们要去多元宇宙寻找复活泉水。奥利弗绝对不可能这么轻易狗带。白瑞和萨拉米亚当即找到了康斯坦丁，求助于他也是迫不得已。康斯坦丁赶紧点了2根烟。你以为他是要抽吗？他其实是在做法。随着妈咪妈咪哄的口诀过后，康斯坦丁开始寻找仅存的星球，最终找到仅剩的一处泉水。白瑞起身离开，是萨拉恳求康斯坦丁答应自己，复活奥利弗时一定要找回他的灵魂。在地球18一个荒漠的洲际，康斯坦丁找到了复活泉水，尝一口就很正宗啊。和白瑞立马回去运送奥利弗的尸体，萨拉心里祈祷这次别出什么岔子。然而这座洞穴有位西部牛仔守护，被2个女人一顿混合双打，立马选择投降。等白瑞赶到后，慢慢把奥利弗的尸体放入了泉水中。焦躁又漫长的等待，4个人大眼瞪小眼儿。突然奥利弗从泉水中重生，但他失去了人性，对所有人都充满敌意，甚至想痛击女儿。萨拉一针麻醉剂让他睡了过去，他们还得找回奥利弗的灵魂才算成功。在符咒之上，康斯坦丁不停地念着咒语，可奥利弗的灵魂怎么也召唤不回来。这种情况从来没发生过，他认为是反物质影响了自己的魔法。如果这样的话，奥利弗生不如死。与此同时，留守基地的雷开始打造守护者探测器。米克负责照顾超人的孩子，一边讲着黄色小说，一边哄孩子睡觉，还表示有些事儿要从娃娃抓起。众人全部返回城波号，天国超和雷聊的是相当投机，感觉莫名亲切。卢瑟也被关了起来，防止他到处捣乱。诺武见到了真理楷模，这就是他给卢瑟命运之书的原因，寻找真正的真理楷模，但也因此牺牲了很多超人。卡拉对这个所谓的监视者已经产生了怀疑，他和凯特找到的蝙蝠侠根本不是勇气楷模。卡拉发现自己离开没多久，雷就突然变壮了，后来才知道这是自己的另一个表弟。 She really kind of looks like my cousin. 雷掏出了自己研发的守护者探测器，一阵操作后，其余楷模浮现了出来。真正的勇气楷模正是凯特。诺武的预言成真了，经历了地球99和布鲁斯的遭遇，凯特心底发生了改变，他就是未来的蝙蝠侠。对此，凯特都不是很相信，他感觉自己没那个能力。卡软拿出了一张自己偷来的照片，看着照片上自己的亲生姐妹，凯特心底又燃起了一阵希望之火。卡拉作为希望楷模，不想放弃任何机会，他准备拿命运之书复活地球38，不管成功与否都要尝试一下。在卡拉离开后，凯特默默掏出了从地球99拿来的课时，也许总有一天他会和卡拉成为对立面。另一边，预言者被反监视者呼唤到了面前，伴随着危机抹除的宇宙，反监视者从中获取了巨大的力量，他要让预言者替自己做事。我是瓜皮儿，无限地球危机，下期见。